我见青山多妩媚，青山见我没有睡。没想到在这荒郊野岭的地方也有维修店。由于矿山的装载机长期高强度工作，时间长了铰接销肯定会出问题。今天这台装载机也是差不多的情况，师傅一看就发现问题所在，铰接销的间隙已经超出了正常范围。为了方便维修操作，师傅们需要先将铲斗拆卸下来，只需使用大锤敲掉两侧的插销。从这松松垮垮的插销就能够看出，这台车的人生经历非常丰富，很快就实现了车斗分离。接着进行传动轴的拆卸，使用扳手将万向节固定螺丝拆开，就可以将传动轴拿下来。这个位置非常狭窄，并且传动轴比较重，小巴师傅也是使出浑身力气才将它拆卸下来。紧接着就可以拆卸液压油管，断开这些连接的油管，才能进行下一步操作。铰接销分为上销和下销，小巴正在拧螺丝的位置是铰接销下法兰盖，松掉全部螺丝就可以将盖子拆下来。这是两侧的拉杆销，这个东西看起来没有什么问题，铰接销就没有那么容易拆卸了，只能使用千斤顶将铰接销顶出来，位置正好在驾驶室下方。地板上开的窗口并不像新伤口，估计是为了保养方便切割出来的。下铰接销也是同样的拆卸方法，使用千斤顶完成这项人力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千斤顶的长度有点不够了，还是用小锤将它敲打下来。在铲车壁上面安装手拉葫芦，用手拉葫芦的方式将车前端分离，这也是比较稳妥的办法。如果用车来拉，可能力度不好控制。接下来就需要拆掉铰接销两端的法兰，它是由8颗长杆螺栓进行固定。拆开之后就可以将里面的轴承敲打下来，里面的2颗轴承看起来问题不大。接着将轴承外圈敲打下来。上铰接销位置也是相同的处理办法，上面的情况可能要严重一些，钢轴的保持架都已经发生了变形，法兰盘里面发现了碎成铁屑的钢珠，可能是平时缺乏保养，出现问题就是严重的损伤。典型的小病不用管，大病直接修，使用柴油将拆卸下来的零件清洗干净，这些坏掉的轴承就只能更换了。师傅安装轴承的时候就发现问题了，这根铰接销由于长时间磨损已经变细了，老八这里很难找到配件，就只能使用焊接的方式在销子表面增加材料，补焊完成就可以放到车床上面，趁着余温没有消散，直接使用车床进行车销。焊接的温度非常高，整个销子呈现出深紫色。为了保证插销的直径精确，师傅并没有使用工具测量，而是使用轴承内圈进行对比，然后再调整进刀的深度。经过第3次车销，紫色的部分已经被车销掉了，此时只剩下了薄薄的一层，也不敢继续进行车销了，只能使用角磨机进行细微的调整，打磨多少完全凭借师傅的经验判断。差不多了就可以将轴承套上去看一下粗细，当然也不是一次就能成功的，过程中也是进行了多次反复打磨，才将这一根中心销处理完成。之前没有注意到有2颗螺丝断在孔里面了，并且断的还比较深。面对这种情况，老八师傅也是丝毫不慌，用电焊从孔里面堆焊起来，然后在这个基础上焊接螺丝，这样就能够将断掉的螺丝拆下来了。完成之后，螺丝孔依然完好无损。接着将轴承外圈安装上去，师傅发现轴承位置非常松，大概也是被磨损了，同样使用电焊对插销孔进行填补，没办法使用车床车销，就只能使用手磨钻进行打磨。一次简单的维修考验了师傅各方面的技术，但凡有一项技术不过关，这个东西就修不成。修补完成，轴承安装上去就比较紧了，坏掉的轴承也需要重新安装钢珠，然后再安装到插销孔里面。安装过程非常的简单，但是零件看起来还不少。师傅还在讨论密封圈的安装方向，团队里面总有一个懂技术的骨干。接着将法兰安装上去，发现上面的轴承没有安装到位，这些东西全都是知识点。轴承没有安装进去，外面的法兰盘就没办法做到严丝合缝。下面轴承也是同样的安装方法，先安装外圈，然后再将轴承放进去，而上面的轴承则是相反，先安装内圈，再固定外圈，这样就能够将2颗轴承牢牢地固定在中间。接着安装下方的法兰盘，经验丰富的师傅把主要问题解决了，剩下的拧螺丝工作就留给小学徒来完成。接下来就需要将装载机组装回去，不知道前面的车头有多重，不过老八师傅完全用手推的方式进行复位，应该是在下面垫了一根木头，这样才能将车头保持在水平位置，不然插销接口容易发生错位。虽然这家店的条件十分有限，也是漂亮的将2根铰接销安装了回去。上面一根还需要从驾驶室里面安装，解决了铰接销磨损的问题，装载机不管怎么扭动都不会出现异响。不过师傅测试的时候，这个走位多少有点风骚。